请允许我给你们表演一下特黑的嘴脸。特斯拉的车里是没有冰箱的，特斯拉的座椅是不能按摩的，特斯拉的车机系统也跟黑哥们一样是无法沟通的，特斯拉的配置啥也没有，很毛坯，所以特斯拉的电耗才是很低的。我都服了啊！在特黑的眼里，特斯拉的功耗低，就是因为特斯拉没有彩电、冰箱、大沙发、大音响，是吧？真是的啊，笑死我了啊！我感觉现在我生活中很多的乐趣啊，一半是因为开特斯拉在路上秒那些冒烟的乌龟车带来的，另一半的乐趣就是这些无脑的特黑带来的。今天我就让你们好好看一看啊，这些所谓的高端配置，它到底能费多少电啊？这些家用电器啊，都是一个什么功率水平？它们跟新能源车的驱动电机的功率相比，又到底能占多大的比重啊？让你们看看这些特黑有多么无知啊！首先说彩电啊，我都不找那些小屏幕的功耗了啊，我直接给你看我家的索尼85寸大彩电的功率是多少啊？知道85寸的屏幕有多大吗？这么大啊，这么大的屏幕电功率是多少？就378瓦。注意啊，这还是亮度调到最大，声音也调到最大的功率啊。你车里的所有的屏幕加一起，面积有我家电视一半大吗？没有吧？更何况啊，还没有声音，车里音响的功率我后面会单独讲。所以我家电视这个功率啊，取个整再减一半，200瓦，算你车内所有屏幕的功率，足够了吧？车里屏幕的功率只会比这低，不会比这高啊。好了，再说冰箱，冰箱是我最想笑的配置啊。很多非特斯拉的新能源车主都拿冰箱当个宝哈，以为是多么高端的配置。来看这个我买过的车载冰箱啊，尺寸很大的啊，任何车里自带的冰箱肯定没我这个大。我这个可是冷藏冷冻分区的，也就是能冻冰激凌的。看功率多少瓦啊？60瓦哈，你没看错啊，就60瓦，能冻饺子能冻冰激凌的啊。你原车自带的冰箱不行吧？再让你们看看价格啊，这冰箱多少钱？就400多块钱。对了啊，再让你们看看你们所谓的那个大彩电啊多少钱？看啊，这么炫酷的平板电脑才多少钱？400多块钱。14寸的啊，也就小米的能贵一点，700多。当然了啊，车企肯定不会那么冤大头去采购小米的屏幕，对吧？看到没？你们眼中的高端配置，彩电、冰箱2大件了吧？加一起也就不到1000块钱吧，对不？400加400多啊，也就不到1000块钱，这还是零售价。车企采购的成本可能连500块钱都用不上，再加上压供应商1年账期，是吧？这利息收益，那成本就更低了。为了个400-500块钱的配置啊，彩电加冰箱，是吧？车价上你们就愿意多花个4-5万，你们都是狠人。再说音响啊，居然有特黑说几千瓦的音响就是几千瓦的耗电量啊，这真是土老帽掏钥匙开房门土到家了啊！我说特黑们啊，就算你们穷或者没文化或者单纯就是土啊，咱没玩过音响，但你也不想想，你车上真配个实际功率是几千瓦的音响，不怕你那车载12伏小电瓶炸了呀？你可以去看看你们家厨房的大电烤箱才几个千瓦。哎呀，忘了啊，这个特黑家里连电烤箱都不一定能有。哎，我就给你们这帮土老帽科普一下吧啊！那些说几千瓦的音响，比如说3000瓦的音响吧啊，这个叫音乐功率，是衡量一个音响音乐播放能力的参数，跟那个耗电量相关的那个叫额定功率。额定功率和音乐功率都是音响的参数，两者通常情况下是5倍的关系啊，也就是说你号称3000瓦的音响啊，实际音量开到最大也就是600瓦左右的一个电功率水平，然后再除以一个80%左右的功放效率啊，音响都是有功放的，实际它的耗电量也就750瓦的样子啊，这还是音量开到最大的一个电功率。再有就是按摩座椅的功率啊，这个比家用那种特别大的按摩座椅功率要小得多了啊，因为也没有什么熏蒸的功能，对吧？一个座位有100瓦顶天了，所有的座位都算上，总共算500瓦啊，只多不少。其余什么氛围灯啊都是 LED 的啊，功率都可以忽略不计。好了，最后看看这些所有的高端配置加一起总共的功率有多少啊？屏幕200瓦，对不对？冰箱60瓦，音响750瓦啊，还是最大音量的情况。然后按摩座椅500瓦，一共加一起啊1510瓦，也就是1.5千瓦。但你们知道已经被国产吊打的是吧？功率已经特别小的特斯拉的一个驱动电机的电功率是多少吗？是220千瓦。注意单位啊，是220千瓦。你们所谓的彩电、冰箱、大沙发、按摩座椅，再加大音响，所有的电耗加一起 1.5千瓦，不到这个驱动电机电功率的1%，只有0.7%左右。这耗电量只有0.7%的用电器，它就能影响整车的能耗水平了，是吧？而且特斯拉除了没有60瓦的冰箱，
和那个500瓦的按摩座椅以外，特斯拉也有屏幕啊，特斯拉也有音响啊，只是可能功率略低了一点而已。就车内这点用电器的电耗水平的差异，特斯拉真的跟其他车区别很大吗？我就发现这些特黑啊，不懂物理，不懂化学，不懂电池，不懂电机，不懂底盘，不懂操控。最后我发现啊，他们这些特黑也都不识数，连个功率都算不明白。